大家好，我是胡服骑射，欢迎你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做一款玩具《巴啦啦小魔仙》。就我前一阵子呢，在网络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失心疯的呢，去跟着人家喊了下标了，买了这么一组。除了好色之外呢，我已经没有别的解释了啊。那其实呢，一个已经50岁左右的大叔呢，去买这个东西来收藏，本身就是一种有病的状态啊。幸好我今年47而已啊，还没有50啊，对吧？那今天是6月1号的晚上了啊，那其实明天就是6月2号，是我即将货真价实的年满47岁啊，算是我生日的前一天啊。那这款我已经入了很久了，但是我就不懂为什么我当时怎么会去对啊，就除了好色之外，我没有别的解释了，没有了。其实当时我就看到说，哦，这个翅膀好像感觉挺漂亮的啊。那我其实已经拿到好一阵子了，那我想嘛，就既然都买了啊，就干脆就把它开一开好了。那我先说啊，我没有去看这一部原著作品啊，所以我完全都不懂啊，完全都不懂啊。我对于什么魔法少女啊这种东西的话呢，我是只看李帆的啊。太正常的剧情的话呢，我们这种饱经沧桑的大叔呢是不会感兴趣的啊，说的好像不愿意让我打开一样啊。好了，我们就把它给做一个第一手的开箱啊。里头的话呢，哦，它有特别有写了一个哇，有一个很浓的这个塑胶的味道啊，因为 PVC 材质特殊啊。安装头把前，请用热水或吹风筒加热30秒。难道我热情没有办法帮它加热吗？对吧？哦，纯手工制作水晶眼啊，水晶眼听起来好像很炫啊。可以看到这个1/12的机娘，这个透明的部件，头发替换的手掌啊，然后面雕有3个。我们来看第二层是什么来着？这个是底座跟配，哎，这哎不对不对，这个应该是翅膀啊，看着还是挺漂亮啊。然后就是一张，哎，还好有组装说明书，我还真怕没有啊。哇，这看上去还是挺华丽的嘛，啊，对吧？我当时一定是冲着这个艺术班的这个设计去买的啊，绝对不是什么好色的啊。巴啦啦小魔仙，那我们就来，都还有一些魔法少女的手杖啊什么的啊，我们就来做个简单的小组装吧。来，我们来先慢慢来看一下它的本体好了。我初拿出来的时候呢，其实感觉触感不是很好啊。首先我先讲一下这个手套，白色的这个部分可以做一个替换，但是它这个感觉漆面不是很好啊，就反正就稍微弱了点。然后呢，这个双动关节手肘这个部分，也是感觉是不是稍微偏软了一些啊？Anyway，就包括这个摸起来的感觉呢，我只能说非常的中等啊。然后呢，它的臀部是让我有点小意外啊，这个。它这个脚你稍微往前踢一下，它这个开口，我是没有说，因为我这种女机娘类的东西呢，其实我也没有说玩很多啦，但是它破绽应该是这么大的吗？这个我个人没有非常的了解，但是反正在我看起来这个有一点点的弱了啊，然后这个地方已经有一点点的色移啊，这往上踢的时候就刮到了啊，比较可惜。那面雕的话倒还可以，算是比较可爱，因为也没看过原著，到底像不像我就不是很清楚了。头雕，可以给各位做个简单的展示。这个透明的这个蝴蝶结倒是挺漂亮的啊。那胸口的话呢，这个也是比较漂亮的透明部件。胸型的话就这个样子吧啊。白色的部分呢，大部分都是有点像上漆的，就觉得似乎这个漆涂的不是说非常漂亮了啊。那也有一些小小的一些腹肌的阴影的刻画，然后腰身的话呢是转动的话是只有从这个地方分开来转，但是幅度非常的有限。胸型的话呢前后可以动啊，左右也可以动，手臂的360度的转动是没什么问题了啊。那么呢腿的话啊，膝盖也是一个双动关节，那这个脚踝的话呢也有一个非常基本的可动。那这个地方打开之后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缺口啊，这个。我的感觉吧，是不是给人感觉就是比较，OK，反正就跟我想象的似乎不太一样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
几个替换的面雕好了啊，这个啊，它每一个面雕的话呢，都是可以把眼珠子呢给做一个替换，甚至是转动的啊。那我给各位大概都看一下啊，其他几个面雕的样子，还有最后一个是一个 wink 眨眼睛的一个形态。那它的这个眼珠子的替换，它因为它有附一个这个纯手工制作水晶眼。那到底装上去之后会有什么效果啊，我就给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一个示范好了啊，其实也还没换过啊，这个地方拔下来啊，从这个地方啊可以把眼球做一个替换。那替换眼球之前的话呢，它是有附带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十字的一个起子，它是让我们呢去转动它的眼珠子的啊，啊我们就这样子去做一个眼珠子的转动啊，但我知道一定有人会把他的眼珠子转到一个很奇怪的角度啊，我们来试一下好了啊，因为这个对不对？一定有人会喜欢转成这种表情的了啊。我手上的这一颗就是他们的纯手工制作的水晶眼，这个呢就是刚刚那一个拆下来的眼珠子啊，那看上去的确是不一样。那我们就把这个眼珠子呢装上去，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。它这个眼珠子装下去的话呢，没有什么特别的诀窍，就是一个就把它硬把它给塞进去啊，这样子硬把它塞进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呢就是换上他们的水晶眼之后的效果。哎，坦白说真的又比较漂亮啊，特别是打光下去的话呢，可以看到它非常漂亮的眼珠子。然后呢我们可以对比一下，这个是它原本附带的眼球啊，原本佩戴的眼球呢是更加的深蓝一点点啊，比较动画，比较卡通化，而这一款水晶眼的话呢就比较像是真实的娃娃的一个眼睛啊，这个端看你个人的偏好，你喜欢装哪一个啊。那你会发现它腿部的这个护甲呢一共有四片，其实是两种造型，一种是像这样子的，这个护甲跟本体有一点点分开啊，它的另外一个造型的话呢，这是你扣上去的时候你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个凸要对应里头这个凹，这样把它扣上去啊，如果你扣这种造型的话，它就会跟大腿是比较贴合的啊，这样两侧应该能够看得出来。身体后面的这个透明的丝带，它是一个软胶的部件，对，这个把玩起来的话感觉就安全很多。那这一次它最大的卖点吧，至少对我来讲的话呢，是被这对翅膀所吸引到的啊，请按这个方向撕开保护膜啊，它上面还有一层膜哦，那从这个地方撕过去，那我们就来撕掉吧啊，既然已经到了这个份上啊，我们就把哎，奇怪啊，那我这样子撕是怎么个撕法，我看一下，哦这样子，好了，哎哦，好，另外一侧，哎，另外一侧有没有膜？我看一下，好像应该是没了啊，没了啊，那我们就这样子吧。哇，这个效果还是挺好看的啊，挺漂亮的。那它还有另外一个是算是战斗形态的这个装甲吧，那就是把后面的这一个透明的这个缎带给拿下来，从这个地方应该是扣上面这里啊，把它给拽进去啊，小心的把它给压进去啊。后面的这个部分的话呢，跟刚刚的那个翅膀啊，好像是一样的一个材质啊，感觉挺漂亮的啊。好了，把它整个组装起来了啊。它的配件的话呢，有一把是一个权杖。权杖的话呢，我直接用照片给各位做一个展示啊，是应该是它一个常规的武器吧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细节，细节做的倒是还可以，尤其它的透明部件用的比我想象中还要来的更多一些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它的这个替换手啊，这个插孔啊，跟这个本体之间的一个组合，我真的觉得其实是有点问题的。也就是说呢，它的插孔呢，我觉得是洞太小了都要很用力的塞才能够塞得进去。那我现在给大家用的是一个拉小提琴的一个状态，那这个造型也是挺不赖的啊。那么它的一个翅膀透明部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反光作用还是非常可以啊。它的一个组合的位点我是使用了一个插孔，
那后面这个部分的话呢，还可以往下折一些，这是有点像是蜜蜂的一个尾巴啊，或者是说蝴蝶也有这样子的一个结构吗？那它的一个高跟鞋的一个底部的话呢，有一个长出来的一个触须啊，这个更加的把这个腿的话呢修饰得更长一些。那我觉得这个造型也是很不错了啊。那在这个情况下的话呢，脚架就是变成是没有办法避免的了。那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呢，给各位展示到了它的一个臀部后面一个这个漏洞走光情况严重啊。由于它的背后配件非常的多啊，可能也就把这个地方给稍微遮盖了起来。那它的翅膀很大很重啊。我稍微把它给拿下来好了，拿下来之后的话呢，你可以感觉到它一个沉重的一个手感，它的一个蝴蝶翅膀本身的话呢，这里上下部件还可以再做一个分开。那由于比重非常的重啊，这个地方是打铆钉的，我感觉撑得不是很够。后面的话，这个部件的话呢，这里可以稍微的，这里还可以再做一个展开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夸张的一个背后的一个造型。马尾的话呢，你也可以随你的喜欢啊，做一个固定啊，因为它本身是一个可以转动的一个结构嘛。但是呢，你会发现其实它的背后的部件也是非常的多的，拉风归拉风，但是互相干涉的情况也是比较严重，特别是它的这一块部件，比方说这一块肩条啊，跟这个后面的这两个部件的话呢，其实是严重的一个干涉的。那买不买的话呢？这个东西我没有什么好评论的了啊。你如果单纯只是一个摆饰的话呢，它绝对有它很漂亮的一个展示性，特别是这一大双的一个翅膀啊，这也是当时我呢下标购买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卖点。其他的话我就没什么好说的了。以一个机娘的玩具来说，其实我倒觉得它的做工啊、质量来说，其实并没有什么，并称不上是很上乘，我真的觉得只是非常的普通而已。就是这个翅膀比较吸引人就是了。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啊。这一集播出的时候呢，应该是6月2号了啊。我个人的47岁生日啊，那祝我自己生日快乐吧啊。也谢谢各位一路以来多年的陪伴。这个开箱节目改变了我人生非常非常的多，希望年年有吉日，岁岁有今朝，都能够各位一起在网络上分享我的玩具开箱心得。今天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